以前会觉得说，可能是因为打呼所以睡不好，看了很多报章杂志，才发现这个可能是一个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。我还记得那时候我就去医院，然后登记这个睡眠的检测，报告一出来，医生说整个晚上呢有多久的时间没有呼吸，你的血氧降低。哇，那时候才知道原来这才是根源。我做完了呼吸的量测，医师就会告诉我有2种方式。第一个做手术，没有多久情况又出来，医师特别提到这时候可以考虑用正氧呼吸器。当能睡着的时候，一开始的不适感就消失了，它就变成我睡眠的一部分。第一台 ResMed 叫家用型，它有加湿的功能，它让我睡觉就不用担心空气的变化。我后来因为经常要出差，就会带着它走。他们还有一款是叫是可以携带的，我马上就买来测试。重要的是非常的轻，体积也非常小，带上飞机都不会有超重或超大的限制。